玩电脑用上家庭剧院到底有多爽？游戏追剧没有震撼音效怎么行？身临其境的游戏爆炸声，电影里的低沉嗓音让你肾上腺素飙升。山水2.1声道重低音声霸家庭剧院组 SSB555N， 让你在家里就能享受到家庭剧院的震撼，而且完全不占空间，别再忍受电脑贫乏的音质了。这台家庭剧院拥有100瓦以上的输出功率，50瓦的独立重低音喇叭带来强劲震撼的音效，而且长形设计不占空间，摆放更自由。SPA 主机小巧精致，轻松放在荧幕下方。除了强劲的音质，它还支援蓝牙 5.3， 轻松连接手机、平板等设备。AUX 光纤、HDMI、ARC、USB 等多种输入方式，满足你连接各种设备的需求。内建电影、音乐、演讲多种音效模式一键切换，完美适应各种使用场景。想要拥有家庭剧院等级的听觉享受吗？却又担心空间不足？山水 SSB555N 小身材大震撼，让你的小空间也能拥有无限惊喜哟！